当了主管越当越累啊，到底该怎么办？人人都说管理和领导很重要，真正的一个好的领导跟管理的关键是什么呢？今天这一支影片呢，就要跟大家讲2个观念的改变，3个步骤，来让你越管越轻松。请开启下面的小铃铛，打开全部的订阅。欢迎回到马克凡的生活 CEO， 我是 Mark Van。组织愿意把你拉拔成领导，愿意把你拉拔成主管，就是希望你可以继续的可以跟公司跟组织一起共同的成长。但如果造成这种状况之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呢？今天我就来跟大家去解密这件事情。那首先第一个要改变的事情啊，大部分的人认为领导跟管理者啊都是在分配事情。领导跟管理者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把自己的经验、知识跟自己责任心态分享、分配给大家。其实真正的领导者跟管理者呢，他比较像是什么？服务式领导。我认为一个领导者跟管理者，他的职责并非分配事情，而是服务他的团队成员。我常讲的一句话就是，团队成员的成功就是我的成功。如果我旗下的大家的每一个团队伙伴都可以把他手上的事情做得很成功，而且很有成就感，那公司是不是就会发展的越来越卓大？这个就是我讲的服务式管理，这也是后来我自己最大的改变。第一个改变呢，就是管理比的是提问。管理者并非是发号施令的人，因为啊，你在发号施令的时候呢，其实你只是在让别人照着你的方式去做，但这样子其实你会越做越累。一流的管理者呢，他的重点是在于他能不能问出团队成员现在的盲区，并且协助他找到解决方案。要记住一个关键重点，管理者就是因为他相对的有经验、有能力，所以呢，他更容易看到问题在哪里。所以管理者并非是直接指出问题的解决方案，重点在于他能不能用提问的方法来问出关键盲区。如果你每天都一直跟你的团队成员讲解决方案的时候呢，他会被你养坏，他会变成一个嗷嗷待哺的一个人，他会期待你永远给他解决方案。但如果你用提问的方法问出他的思考盲区跟执行盲区的时候呢，他会努力的去找解法出来，帮助整个团队组织越变越好。所以呢，如果你要成为一个一流的管理者的话，首先你要建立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你要学会正确的问答、正确的提问，这很重要。第二件事情呢，很多人会把管理跟领导合在一起，但我自己是把它分开来的。第二件事情呢，就是要讲的就是领导比的是倾听。一流的领导者要学会倾听，听出团队成员的心声，要学会怎么倾听对方心里真正的想法、心里真正的盲区、心里真正的疑问，就是领导者应该要做的事情。你如果听得出对方的心声，并且用适当的提问方法来引领他的方向，他就会接受你的领导。领导并非是一种权力，领导是一种魅力。而这个魅力的过程当中的一个很重要的动作，就是你要学会倾听对方的心声。那接下来教大家3个步骤，可以让大家的效益可以提高。首先，第一个要管理的事情啊，就是你要学会盘点现况。而盘点现况呢，刚刚有讲到，管理的第一件事情是提问。第一个要提问的对象是谁？是你自己。身为管理者的自己，你一定要很清楚知道现在你自己最重要的任务，组织现在最重要的任务是什么。当我认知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呢，我会把我手上的任务呢，把它详细的把它写出来。我会对我自己提问，此时此刻我最在乎的事情是什么。我会针对我写出来的计划书、写出来的复盘书去提问我自己的关键问题，然后去解决它。所以一流的管理者除了会管理别人以外，最重要的是要懂得管理自己。那第二件事情呢，顶尖的领导管理者懂得分类提问。通常新手主管或是新手管理者最大的一个问题之一呢，就是手上的事情啊慌乱成一团。所以啊，一个管理者的基础功之一就是要懂得怎么去分类自己手上的议题跟提问，然后呢，看哪些东西呢值得去做处理的，哪些东西呢要找到对应的团队成员去让他去做执行，然后去引导他的。为什么这件事情这么重要？因为很多团队的成员他就是不知道
自己的分类。所以其实如果你当一个管理者的时候，你就是需要透过一些提问的技巧，去问出现在你的团队成员他的手上的排序，并且给他一些引导，给他一些建议，给他一些方向，让他去执行到对的位置上面去。你要记住一件事情，管理者的重点不在于管，在于推动事情。为什么组织要让你变成管理者？就是希望你带领一群人去做到目标的事情。所以啊，如果你在管理的过程当中发现事情没办法推进，那就代表你的方法做错了。记住，一切的管理工具都是为了推动事情。除了分类自己的事情以外呢，你还要帮你的团队成员去做分类。他们最大的问题之一就是他们经验跟能力相对可能没有你多，所以他不知道该怎么分类。而此时此刻呢，你就是服务他们，来帮助他们分类。身为一个优秀的领导者跟管理者，重点在于服务团队成员，而现在就是你要服务他们的技能之一，就是学会怎么分类。第三件事情呢，就是你要学会问出对应的关键，然后倾听他，然后帮他收敛。为什么呢？因为你的经验相对多，因为呢你的知识能力相对多，你的局面看得相对比较广，所以当你的团队成员呢不知道该怎么做的时候呢，你的第一件事情一定是先提问，问出他的盲区，听出他在乎的事情，协助帮他收敛。那切记是协助帮他收敛，而不是帮他收敛，因为你要想办法让你的团队成员拥有收敛问题的能力，这样子你才能够找出你下一个小主管出来，找出你的副手出来，让团队组织是有机的成长。刚刚我讲的这2个观念呢，3大点呢，分别是这样子：管理要比提问，问出盲区，服务大家，找出大家的盲区；领导比的是倾听，听出大家 care 的事情呢，听出大家心里的盲区。那你要做的事情呢，3件事。第一件事情呢，就是管理，你要学会复盘自己手上的任务，问自己什么是重要的事。第二呢，是学会分类问题，并且服务你的团队成员呢，一起去分类问题呢，找出问题的真正的解方跟引导的方向。第3件事情呢，引导大家收敛问题，自己推演出自己的解决方案出来。那你的角色就在旁边去做一个引导模式。那也要记住，领导跟管理它一定是一体两面的。领导是让人想要跟随着你，管理呢是让大家一起执行成功的一个工具。不要以为你是管理者，人家就一定会跟着你做。要切记，要用领导的方法，让大家心甘情愿的跟着你去做，一起执行。所以啊，如果你拥有管理能力，但你却没有领导的资质的话呢，那大家不会跟随着你，你事情也没办法成功。那今天你有领导的特质，但你没有管理事情的能力，那大家也像个无头苍蝇一样，只是一直盲目的在冲。身为一个领导管理者，你一定同时间2个都要具备。那希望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我是马克凡，我想跟你分享这一切东西呢，其实我都写在这个我的自己的书里面，关键思维当中，你可以来看看书，希望对你会有帮助。那今天呢，影片呢就介绍到这边。我的影片呢会在礼拜1跟礼拜4的晚上的9点呢进行一些更新。我们下次见，拜拜。